大家好，我是大伟，欢迎大家收看 Knockout 从入门到精通教学视频。本节课我们将介绍 Knockout 当中的循环绑定。在进入本节课之前，我们先回顾一下上一节课给大家留的家庭作业。我们切换到代码界面，上一节课给大家留的家庭作业是希望大家在绑定下拉选项的时候，显示的值是 A，但是选中的值是 B。 要达到这个效果，我们需要定义一个对象数组，我们把这一行注释掉，把它拷贝下来。这个对象有两个键值对，第一个键值是 key，第二个值是 value。 我们将代码保存。我们回到页面，刷新页面，发现这个时候 knockout 将我们这个对象数组的这个对象本身绑定到了下拉选项卡，而选中一个值的时候，直接将这个对象给输出了出来，这显然是达不到我们的要求的。所以我们现在再回到代码界面，我们需要在绑定这个下拉选项的时候加两个属性。第一个属性叫 options text key， 我们需要将 key 这个值显示在下拉选项中，而 options value 设置为 value， 也就是对应到我们这里的这个123这三个数字。好，我们保存代码，回到页面刷新。下拉选项卡中显示的是名字 Tom, Jerry and David， 但是选中其中一项，选中的值是我们刚刚定义的这个数字，这就达到了我们所想要的效果。好，我们上节课的家庭作业就回顾到这里。在实际的开发过程当中，我们碰到的最多的一种数据类型就是列表。页面里面充斥着各种各样的列表，而这些列表其实就是一个个的对象数组。对于页面上的这么一些循环的列表，我们有些时候可以在服务器端就循环输出，但是如果数据量比较大，比如说我们需要显示分页数据的时候，我们就不可能一次性的把数据全部输出出来，而是用 AJAX 去请求。这种时候我们一般的做法是获取掉了列表数据，然后建立一个循环，将这些数据拼接成 HTML 语句，然后直接塞到一个比如说 table 的HTML 标签里面。这里必经的一个步骤就是拼接 HTML 的语句，而我相信大多数的开发人员在这个地方一定会非常头疼，因为你看不到 HTML 的结构，只能拼接成 HTML 的语句，既容易出错又不方便以后的调试。而我们如果使用 knockout 框架去绑定，则可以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好，我们接下来先用传统的模式来开发这样一个简单的例子，一个简单的循环。我们回到代码界面，我们看到这边其实是太阳系的九大行星的英文单词。我们现在需要新建一个行星的列表，叫做 planets。
首先，我们把第一个行星写进去，ID 就是它的编号为一，英文名 English name Mercury，中文名。水星描述，离太阳最近的一颗行星。把它拷贝一下。第二颗行星 ID 为二 Venus 金星，描述，拥有非常厚的大气层，第三颗，大家最熟悉的 Earth 地球，我们的家园。第四颗 Mars。火星，一颗红色的星星，也许有过水。第五颗 Jupiter， 木星。太阳系最大的行星，第六颗 Saturn 土星，拥有最美丽光环的行星。第七 Uranus 天王星，内核是一个巨大的海洋，8000千米。第八颗 Neptune 海王星，一颗优雅的淡蓝色的行星。最后一颗，第九颗 Pluto 冥王星，曾经是行星的行星。我们的数组就已经建立完了，接下来我们新建一个方法叫 render。
planet。这个方法是用来将数组拼接成为一个 HTML 的字符串，并将该 HTML 字符串绑定到一个 table 的 HTML 元素内。好，我们现在回到页面的 HTML 结构里面，看一看我们即将要填充的这个表格的结构。我们新建了一个 table， 上面是它的标题，这个标题里面有四个表格，第一个是 ID， 第二个是英文名，第三个是中文名，第四个是描述。我们需要填充的这个元素在 tbody 这个标签内，我们为 tbody 设置一个 ID。叫做 table body， 在 render planets 这个方法里定义一个变量，就叫 table body， 获取这个 HTML 的元素。接下来我们设置一个循环，用来循环上面的这个 planets 数组。in planets， 我们在这个循环外面再定义一个 string 的对象，叫做 planets string， 设置为空字符串。在循环内体内新增是一个 tr， 再添加一个 tr 的结束标签，中间填充 tr 标签里面所有的 td。第一个是 ID， 然后我们将这一行 copy 起来，copy 四份 ID， English name， Chinese name， Description。 OK， 在这个循环之后我们就得到了即将要填充在 table body 这个标签内的 HTML 元素，这个字符串 HTML 设置为这个字符串。然后我们在 DOM ready 这个方法里面调用 render planets 这个方法。好，我们保存代码，然后回到页面刷新，我们看到这个表格的内容就呈现出来了。那如果我们要使用 knockout 的方式去开发相同的效果，我们需要怎么做呢？首先我们将这个方法注释掉，像这边 knockout 绑定 viewmodel 的方法取消注释。在 viewmodel 这个对象当中设置一个新的属性，叫做 planets，这时候需要调用 knockout 的默认方法 observable error， 需要把我们定义好的这个 planets 数组调用进来，当作参数传进去。那这个时候 knockout 就会监控这个叫做 planets 的对象，当这个 planets 的对象发生改变的时候，它自动绑定过的 HTML 元素也会自动增加。我们接下来看一看如何将这个 planets 数组绑定在 HTML 的元素上。我们回到上面，在 tbody 标签内写好这个结构，总共四个 td，
然后在 tbody 的上面写入 datebind。这里有个关键字 for each， 代表循环。for each 的后面写入 planets， 也就是我们刚刚定义的那个 observable array 的对象。这边写好之后，我们需要在对应的 td 标签内也写入 datebind。第一个是 id， 我需要它以 html 的形式呈现出来 ，html id。拷贝四份 English name Chinese name， 最后一个是 description。 好的，我们保存代码，回到页面刷新。这里我们看到效果也达到了。我们再回到代码界面，这里有一个小的提示，就是我们在定义 planets 数组的时候，我们设置了一个 ID 的对 ID 的字段，它是下标12345678 9。其实在 knockout 里面它是有一个默认的叫做 $index。 我们保存代码，回到页面刷新，我们发现这个 ID 它显示的其实并不是我们定义的 ID 的这个属性，而是 $index 这个 knockout 默认的一个字段，但是它是从零开始的。我们再次回到代码界面，我们这里需要验证一下，当我们对 planets 这个数组新增一个对象的时候，使用 knockout 绑定它会产生什么样的变化。其实结果我们大家都已经清楚了，不过这里还是需要给大家演示一下。新增一个 A 标签，为了绑定一个事件 click new planets， 在 viewmodel 当中定义这个对象，拷贝一条，ID 为10， English name 叫做 unknown， 中文名就叫做未知行星， description 等待人类去发现。因为是 A 标签的点击事件，所以我们需要在结尾 return 一个 false， 防止页面发生滚动。好的，我们保存代码，回到页面刷新，我们点击新增按钮，我们看到我们刚刚新增的这个未知行星已经在这个 table 里面显示出来了。好，我们总结一下本节课的内容。首先我们提出了一个简单的循环开发需求，然后我们用传统的模式进行开发。其实传统的模式也就是拼接 HTML 元素，然后将这个 HTML 元素拼接好的字符串填充到这个负极 HTML 元素当中去。而在 knockout 当中则是可以，我们回到代码界面看一下，我们是可以在要填充的这个 HTML 元素中，也就是这边的 tbody 标签，把要循环的这个结构写好，加上一个 for each 的方法，就可以把我们需要循环的这些字段用 datebind 的这个关键字绑定在 HTML 元素上。而这个时候我们不需要做其他的拼接操作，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循环已经起了效果。更加方便的一点就是，当我们需要在这个表格当中新增一行
新增一个行星的时候，我们只需要在 planets 这个数组当中新增一个对象 data table， 它会自动的新增这一行出来，而不需要你去改变拼接的方法，如果使用传统的开发模式的话。我想大家看到这里，对于平时经常接触一些拼接 HTML 字符串的同学来说，应该会觉得非常开心。好了，我们本节课即将结束了，在这个时候呢，给大家留一个家庭作业。我们回到这个页面上，我们看到这一边的循环家庭作业，就是当循环绑定到地球的时候，我们需要在地球这个后面写一个字符家，也就是地球是我们家家园，我们需要新增这样一个标记。请大家回去思考一下，实践一下，在这个绑定的过程当中需要怎么写才会达到这个效果。好，我们本节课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再见。